好，接下来要跟大家讲解的课程是国三理化3之4，简单机械，简单机械。好，那简单机械这个单元，其实它主要是承接前面一个小节叫例举，因为我们等一下介绍的机械，大多是用杠杆，就是所谓的转动平衡所设计出来的。好，那只有最后会有一个斜面是利用下滑力的原理。好，那机械的意义呢？很简单，它就是透过一个装置，那帮助我们把能量传递出去。OK， 好，就这种东西就叫机械。那因为它是帮助我们传递能量，就帮助我们做功，所以你该做的功还是少不了。所以最重要的 C 机械观念就是机械可以达到帮我们省力或省时的目的，或者操作方便，操作方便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它只能帮我们传递能量，然后不能省功。也就是说，你要完成这件事，你所该付出的能量是少不了的。好，那它虽然没有办法帮我们减少我们该付出的能量，但是它透过它装置的特殊性，可以让我们省力或省时或操作方便。好，那这边就很重要的就是，如果你省力，必然费时；如果你省时，必然费力。也就是说，不可能既省力又省时，这二者只能择一。好，记住，两个只能择一，你不可能同时实现。你要么就是省时间，要么就省力。好，但是操作方便这个是独立的，就是说我可以既省力又操作方便。好，那操作方便主要是我们透过机械，有时候会改变我们施力的方向。那施力的方向，如果你觉得比较顺手，你就会觉得操作方便。就像我们抬东西，你要弯腰下去把东西抬起来，跟你把它绑上绳子，然后透过滑轮之类的用拉的，这样比较符合我们人体的力学的话，你就会觉得哇，这样操作起来很方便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所谓的省力，就是比你应该正常要付出的力来得少，这叫省力。那比你正常要付出的来得多，我们就叫费力。OK， 所以省力跟费力是这样子的。好，那我等一下会用所谓的功的概念来跟你做解释。好，那种类主要是有用杠杆的，还有用斜面的。那杠杆包含杠杆本身，还有它的变形叫轮轴跟滑轮。好，那在这边教你们一下它的真正观念。其实省力费力我们是这样看的。力，先看力假设我们正常是1，那你只要小于1，我们就叫省力；你大于1就叫费力。好，那这个1通常就是什么？就是你的抗力。比如说你要举起的物重是30公斤，30公斤就是1等份。那你施超过30公斤，你就费力；你出的力少于30公斤，就叫省力。那从这里我们会再延伸出，再用功的精神来讨论。好，功的精神告诉你，功的公式告诉你，功是力量乘以位移。OK， 那我们说过机械你要做的功少不了，所以这是一个定值。那当这个是一个定值的时候，你这两个就会有反比关系。也就是说，原本你是1等份的力，你只要移动1的距离。可是如果你出1半的力，你就要移动2倍的距离。如果你出2倍的力，你只要移动1半的距离。那你移动2倍的距离，你就要花多一点的时间；你移动1半的距离，你就花少一点的时间。所以我们是透过这个观念来告诉你，正常就正常，省力费时，费力省时。OK， 它就是这个观念。那你也可以顺便就可以从这里可以偷偷把它背起来了啦。就是简单来讲，如果你力量是正常的1/2，你时间就要加倍。也就是说，它移动1公尺，你要拉2公尺。OK， 那如果你做到1/5的力，就是说理论上它要20公斤重，好了，这样我们假设这样20公斤重，可是你只用了4公斤重，就是1/5，
那不好意思，你的距离就会5倍，所以1/4的力，你的距离就是4倍；1/5的力，你的距离就是5倍，以此类推。好，那反过来，如果你用5倍的力嘞，你的距离就是1/5。OK， 好，所以这边可以取巧一下啦哈。其实你可以取巧一下用倍的啊。那当然观念我还是有告诉你，就是功。好，所以这就是我帮你解释一下省力必费时，省时必费力，或者我们习惯是背费力省时吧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再来哈，我们刚刚有讲到所有的机械分成杠杆跟斜面。好，那杠杆呢就是杠杆本身，好，杠杆本身。那杠杆分成3大类，好，那我们前面有讲过哈，杠杆原理其实就是只有2个力的转动平衡，好，施力跟抗力。好，那我们在讨论杠杆，也是我们就很局限，就是施力、抗力，那还有一个东西叫支点。好，那3大类呢，就是分成第1大类、第2大类跟第3大类。好，那第1大类的杠杆就是支中，第2大类就是抗中，抗力点在中间，第3大类就叫施中。好，那教你们一个我自己想出来的简单背法哈，支抗施，好，笔画越来越多，刚好对应1、2、3，好，就这样把它背起来。好，图怎么画很简单，你把支点放中间就对了。那施力、抗力自然而然在两边，好，那我们施力习惯写 F， 抗力习惯我画一个物体重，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子，这样子，好，那你会发现我这里可以左右移动，或者在正中间。那左右移动就会造成力臂的长短不同。好，那力臂的长短不同就会影响到你的力矩大小。如果你力臂很长，你只要出小小的力就可以达到差不多的力矩。如果你力臂很短，你就要出比较大的力。所以支中这个杠杆比较特别，它既可以做到不省力也不费力，就是在正中间，两边力臂平手，我们的力就要一样。也可以做到省力，就是你让施力臂变长一点，那你的施力就会小一点。也可以做到费力，你让施力臂变短一点，那你就会做到费力。所以它是3种都做得到，就是不省力不费力，或者省力或者费力3种。好，那抗中呢，就是一样，同样的图，你把抗力放在中间，那支点左右择一，好啊，不管你选择哪边，你都会发现，当我选择支点在这边，你的施力就在这边，那这时候你的施力臂一定大过于抗力臂，所以它就是必省力，好，所以抗中就是必省力。好，那同理施中就是这样，当你施力在中间的时候，你支点选择左边，抗力就会在最右边。OK， 那这样就是臂为什么？你的抗力臂比较大，所以你的施力臂比较小，这个就必费力。好，所以支中是都可以，抗中就是必省力，施中就是必费力。好，那这边最常考的呢，就是生活中的各种物品，希望你去判断出来它是什么第几类这样子。好，那这边最好是练习画图去判断，而不是用死背的，因为你背不完，或者如果出了一个你没考过，你没背到的，你就完蛋了。好，所以尽量去练习画图。那我会在这边给大家一个建议，就是你自己随便想一个，比如说指甲剪，或者等等，起钉杆啊，开瓶器啊，等等，那你就可以把它，可以把它自己画一个图，然后就问你们老师看对不对，这样子。好，再来我们底下来个简单的例题，简单的例题。好，附图是一个指甲刀，好，那斜线部分是一个简单机械，它强调这个斜线部分是一个简单机械，那它要把图画给你，很明显，支点在这里，它要告诉你抗力点，好，还有施力点，它都有跟你讲。好，那你就可以很明显看到，这个就是属于抗中。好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第2类杠杆抗中，所以它是省力的机械，就是正确的了。好，那省功看到省功绝对错，我们说过机械原理是帮我们传递功，绝对不省功。好，那你都看到支点施力抗力了，怎么可能是斜面呢？不可能，这一定是杠杆。OK， 好，来施力臂小于抗力臂吗？很明显，施力臂比较大，好，抗力臂比较小。OK， 好，所以它就是很明显的一个第2类杠杆。好，所以考试这边就是这样考。好，这边反而比较稍稍不着重计算，因为整个计算力矩的计算都在3之3，
那边大部分都考在那边。好 ，OK， 所以在这边比较重视你的杠杆的判断，还有你对生活中用具你要会去做一个思考。OK， 好，那我再多讲一个好，比如说我们现在拿笔写字，好，其实拿笔写字，你的笔尖碰到纸，它是会有阻力的，所以抗力是在最前端。好，那我们手施力在这里，好，手指头施力嘛，好，那就是标准的什么钟？时钟，好，时钟。好，那支点在哪里呢？就是在我们最上缘这里。好，所以其实连写字都是杠杆原理的一个简单运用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第二个，叫做轮轴。好，第二种机械我们叫做轮轴。好，那轮轴呢，其实它就是一个什么的变形呢？来看到没有？这个东西就像支点在正中间。好，然后呢，你这边两边就可以是，这里是轮还是轴呢？大的叫轮，大圈叫轮，小圈叫轴。OK， 所以就是一样，是支点在中间，那轮轴就是你的施力跟抗力分别在两边。好，那因为轮比较大，轴比较小，所以这里就是轮半径，轮半径一定比较大，一定的。好，那轴半径一定比较小。OK， 所以轮轴呢就很简单，看你是施力在轮还是施力在轴。如果你施力在轮，因为你的轮半径当力臂用，所以你就是省力。你的施力在轴的话，因为你的轴半径当力臂用比较短，好，比较短，所以你就是费力。OK， 所以轮轴就是看你省力费力。那至于计算，很明显就是一个力矩平衡，好，或者叫转动平衡的计算，相信你应该可以。好，那我们马上可以来看题目，好，可以看题目，来一样，有一个轮轴半径20公分，好，轮半径比较大，轴半径10公分 ，OK， 好，那现在何者正确？来，轮转一圈，轴转2圈，这很是错的，还是1圈？好，这边我刚刚没有刻意讲，因为这个是蛮简单一个概念。轮轴的正轴心是锁住的，所以两个是同步转，所以轮转一圈，轴就转一圈。好，再来，抗力点在支点跟施力点中间的变形，不对，我刚刚已经画给你看了，其实它是支点在中间。好 ，OK， 那为什么它可以所谓的省力费力都做得到？好，因为你施力在轮，你的力臂就比较长，你就省力；你施力在轴，你的力臂比较短，你就费力。那也只有第一类杠杆才可以做到，要么省力，要么费力。好，你的第二类跟第三类都是必省或必费。OK， 好，所以 A 错 B 也错。好，在 C 轮上挂5公斤，则轴需要10公斤吗？来，我们马上再画一个图来算给你看。好，来一样你就随便画，然后支点在中间，然后比较短的是10公分，比较长的是20。好，那我现在轴就是比较短的，挂5公斤重，那就画个物体5公斤。好，那你轮就是施力。好，那你就可以轻松的写上5乘10等于20乘 F， 所以 F 多少呢？好，只要2.5。OK， 好，那也符合嘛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在轴上挂物重，你一定在轮上施力嘛。那我们刚刚已经有讲了，施力在轮上必省力。所以省力一定是比原本的重量来的少，所以他说10当然错。好，所以有时候你根本观念清楚的话，不用算也可以得到答案。好，那这边呢，为什么物体上升1公尺你要拉2公尺呢？来，因为我说了，刚刚讲过，你的力是正常应该要出5，结果你只出了1半。那当你力1半，不好意思，你的移动距离就要加倍。好，这个观念，好。这两个是反比概念，你的力减半，你的位移就要加倍。OK， 所以原本所谓的正常都是你移动多少我就移动多少，正常是你1公尺我就要1公尺，但是不好意思，因为我现在省力了，所以你的移动距离就要加倍，所以它就从1变成2，所以猪就是对的。好，那如果你用弓的概念，也是一样。好，力5，然后移动1公尺。相当于你2.5移动2公尺，所以它绝对是合理的。OK， 好，那这就是轮轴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2种滑轮。滑轮就是它是一个可以转动的轮子。好，那这种
很明显这个滑轮被固定住的，这个我们就叫定滑轮。OK， 那定滑轮的特色其实就是你是把绳子直接挂在滑轮上，但是你的绳子跟物体是连在一起的，所以你的施力是直接传到绳子上面的，所以它并不会有任何省力的问题，好，不会有任何省力的问题，所以它其实只是好，如果你硬要用杠杆来讲，就是一样，这里当支点，这中间当支点，所以我们画出来的图是支点在正中间。好，那因为你是整个绳子挂过去，所以两边半径相等，所以都是半径。好，所以定滑轮你可以把它视为第一类杠杆的变形，因为它是支中，而且它一定力必相等，所以它是不省力也不费力。那它的好处就是你可以绕过滑轮，那就可以改变施力方向。好，比如说像这样，原本你要把东西抬起来，你要向上施力，可是我一用这样的装置，我可以变成向下拉。好，那对大多数的人来说，向下拉你会觉得比较轻松。好，你会觉得比较轻松。OK， 好，那动滑轮不一样，动滑轮是你绳子被固定住，看这边，好，你绳子这是动滑轮，好，你的绳子被固定住，然后呢绕过去之后，你把滑轮挂在绳子上，所以这个就很像两个人一起去拖住这一个东西，好，拖住这个东西。好，那如果你用杠杆来解释，就是你的固定点在这里，所以支点在这里，然后你的物重挂在中间，所以你的抗在中间。好，那你的施力在最左边，所以它是一个第二类杠杆，就是抗中的变形，所以它必省力。好，但是用轮轴来讲比较麻烦，我们习惯上我们用力来讲会更快。你这里出力，所以这边会有一个向上的力 F， 然后呢，你这个力传到墙这里，墙觉得绳子拉它，所以墙会给绳子一个反作用力，也是向下拉、向上拉，所以另外一边的绳子也会有一个这样的力。好，然后这两个力一起去拖住你的重量。OK， 所以最完美的动滑轮，好，最多就是你的力是物体的一半重量，这就是省力省最多的状况。好，那如果你角度打开，这两个角度打开，就像你们之前第6章有教，两个人合抬东西，打开角度的话，反而会让你的力量变差。那变差，你又要达到一样的效果的话，你只好增加你的出力。OK， 所以如果你不是垂直拉，你是有角度的，那你的力就会比1/2来的大，但是还是小于全部，因为它还是有省力的效果。OK， 好，所以这边其实我已经教你一个很难的考题了哈，大部分都是有补习班才会教的啦哈。那学校老师呢，不一定哈，有些学校老师会教，有些学校老师可能就没有注意到这个小问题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是定滑轮跟动滑轮。那考试最喜欢考的其实是滑轮组，好，滑轮组，好，比如说像这一题，滑轮组就是一个定滑轮，一个动滑轮，好，这就叫标准的考题。好，那10公斤的物重呢，来这里10公斤，好，那我就说动滑轮你就把它想成这样，这是垂直的哦，所以10公斤你只要这边5，这边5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要这边5，因为这是定滑轮，所以你也只要向下拉5就有这个功能了。OK， 所以下列何者错误？A 是正确的，向下拉5就有这个功能了。好，那我要让物体上升2公尺，那你要拉几公尺呢？一样，跟前面讲的是一样，10公斤重正常是要用10公斤。那如果你10公斤重，你用10公斤拉，它上2公尺，你也是拉2公尺就好，因为大家都公平。可是你现在力给人家省一半，当你的力是你正常要出的力的一半，那你的距离就要加倍，所以2乘2等于4，合理，这是 OK 的。好，在做工呢，很简单，你就直接用做工的公式。我真的出了5公斤重，乘以重力加速度9.8，可以。然后呢，你真的移动了4公尺 ，OK， 那你就可以算出196焦耳，这也是 OK 的，正确，没问题。好，那物重的1/4就错了，因为你只有1/2。好，那这是滑轮组。那当然，我这边多讲一点点，就是
在这边正常一样，正常都不会考那种很复杂的题目，但是题库你们应该都知道有题库这种东西，题目有些很复杂。好，那如果你真的觉得说你非得学会那些题目，但是学校老师又没有讲授，那可能就请你寻求补习班协助，或你把那些偏难的问题在粉丝页问我，好，那我会尽力帮你解答。好，当然需要点时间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最后一个叫做斜面。好，那斜面其实你们在第一次接触到应该是摩擦力，有些老师补充比较多，在摩擦力就会教你斜面。好，我们把物体放上去斜面会下滑的原因，是因为重力垂直向下，但是它在沿斜面方向会有一个分力。那这个分力，好，用红色的画起来，来，这个分力会造成物体沿着斜面下滑。好，那这个分力呢是多少？这个分力我们叫下滑力。那这个就请你直接背了，好，直接背哈，因为它要证明出来呢，其实有很多方法，其实简单讲就是数学直接背就可以了。下滑力就是你的物重乘上斜面的长，斜面长分之斜面高，好，这个就请你背好。那因为对直角三角形来讲，斜面长分之斜面高，这个 b 小于1。OK， 好，那再来呢，我们沿斜面把物体往上推，我要对抗的就是下滑力，所以你下滑力多少，就是你的施力多少。好，那很明显的，你的施力等同于下滑力，你就可以把物体往上推。好，那下滑力很明显是物重乘以一个 b 小于1的东西。OK， 那物重乘以一个 b 小于1的东西乘出来，一定小于 W， 就是一定小于物重，所以你就可以得到施力 b 小于你的物重。OK， 所以不用怀疑，我们使用斜面就是 b 省力。OK， 就是这样。好，我们使用斜面是 b 省力。好，那这个又有分，如果你比较陡峭就长这样。好，那比较陡峭长这样，你的斜面长跟高会很接近，那你的施力就会很接近物重。OK， 还是有没有省力？有，省的很少，几乎没有什么省到。好，那如果你是很平缓的呢？好，我们都画很极端哈。很平缓就是你的斜面长比斜面高大很多。OK， 那你这个分数就会很小，就会很小，小于1，小很多，那你的力就会省很多。OK， 那不是省力就好了，为什么？省力要费时哦。OK， 你要爬比较远。好，那斜面的变形就是你把它绕圈圈，会变成山路，蜿蜒的山路或者螺旋。好，那这个相信你们的课本跟讲义都有写，这个我就不啰嗦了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个斜面代表性题目哈。好，甲是直接抬3公尺，乙是用斜面抬3公尺。好，那不用怀疑。甲的力一定就是物重，这不用怀疑，因为你垂直抬，你就要承担所有的物重。好，那乙呢，用斜面，你的施力就是对抗下滑力，下滑力就是物重乘上斜面长。好，3、4、5，好，这个基本数学，所以斜面长是5，斜面高是3，所以它就是 0.6 倍的物重。OK， 那 A 是全部的物重 ，B 是 0.6 倍的物重，那就等于 FB 是 0.6 倍的 FA。好，所以 FB 是 0.6 倍 FA， 这个有机会了。然后这个 1.6 倍就错了， 0.75 倍也错了。好，那 1.3 倍也错了。OK， 好，那就只有这个可以选。好，那省力费时很合理，没问题。好，那大致上就是这样。那如果有我没讲到的哈，因为这是第3章的最后一个影片了。那如果有我在影片中没有讲到的，那代表就是它的难度就是比较艰深。好，那我也在这边再做一下解释，就是我主要是提供你们基本观念。好，那如果你真的需要的是进阶、更完整、更通彻的观念，那可能就是寻求补习班的协助。OK， 好，那就影片就到这边。好。